That ass back like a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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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. Hello， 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我是 KC。今天我要拍的是狗的影片，可是今天我拍的狗不是柴犬，是另外一只狗，它的种类就是贵宾狗。我们为它取的名字是叫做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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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应该是。相信很多人都知道这一种的狗，所以现在我就给你们看下我的狗狗吧 ，Let's go。所以现在我就给你们看到，在这边。好，这样子后面读的就前面的那些大概都是虾粉在那里拿的，我的。我突然想到，我可以做一个实验，就看1个小时里面狗狗做了什么东西。所以现在我就去 set camera， go 看它1个小时里面它会做什么东西。OK， 现在我已经 set 好 camera 在那边了，所以我们就去看 camera 的情形吧。1个小时里面狗狗做了什么东西？我们马上一起看 ，Let's go！
集影片就到这边。如果你们想要我拍更多狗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在底下留言啊。喜欢的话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还有打开小铃铛哦，这样子我每一次的更新你们才不会错过。所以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